来，第三题，你去考试，你大概只能你去考试，你大概只能用1分钟去看题目，1分到1分半之间去看题目，60秒到90秒去看完题目，看完题目还要把东西记熟，所以这个方法，这个功力要练，这个技巧要练。来，马上看，100。好，课本合起来。来，有台火车对不对？对。甲跟乙，好，甲跟乙。我现在要找出它的长度，好，它多长？120。它多长？不知道。好，再来，它多快？它多快？好，所以东西你都已经认清楚了哦，你是怎样，我是怎样，你是怎样，我是怎样，你都知道对不对？那再来就是这2台车子发生什么事情？好，好，这台它是甲，它是乙，好，2台车子相像，所以再来你要演看哦，你要把那个画面那2台火车动作，你要把那个画面动作想出来哦。好，所以来2台火车相像，然后呢还不是他要问的时候哦，等到他相遇的时候，相遇到离开要7秒。所以现在发生了这件事情，相遇离开。那我要告诉你一件事情，什么叫相遇离开？相遇离开其实就是通过，就是我通过你，你通过我嘛，会不会了？所以记起来，相遇离开相遇就是指，不是相遇离开就是指通过。所以呢，注意听哦。好，相遇，好，从相遇到离开要7秒。那相遇离开就是指通过啊，通过就是走了。山洞厂加火车厂啊，不管你们2个嘛，所以一个人当山洞，一个人就不是的，会不会了？啊，所以最后是要把这2个地方给它加起来，会不会了？好，山洞厂加火车厂，会不会了？啊，你们已经学过 S， 我用 S 咯。好，我把这里用 S， 反正 S 都学过了。好，我把它用 S。好，山洞厂加火车厂，会不会了？啊，那我请问你了，你觉得谁当山洞？我的习惯是统一都是慢的啦，听得懂吗？统一都是慢的啦，所以慢的这个当山洞，所以它变0。完了，因为这样子的通过是快还是慢？快。当它不动的时候，对呀，它要变快了。对，所以这里要对，所以等于25几秒？几秒？所以这乘完，75、35进3、7、24、175所以嘞，算完姐，75算完收工，难吗？不难，待会作业写的乱七八糟，用嘴巴讲多简单啊，不难啊，王建民投球好简单啊，林书豪打球好简单啊，蔡依林跳舞好简单啊，你来试试看。我站在那里，买了，我不敢。我空口说白话而已。好了没？很简单好，再来第四题。来，东西摆出来。甲乙2台车子，不知道用 S。好，再来配音，你摆出来了没？好，
好，不知道，用 S。好，再来，第一件事情，对，找谁当山洞，谁当火车，所以谁？对，好，甲当火车，山洞不会动，速度变0啊，甲怎么办？你怎么就知道加7了？对，他们会相遇嘛，所以就头碰头嘛，会不会？所以是加7，15啊，恭喜你了，有火车有山洞，火车过山洞，来走，山洞长加火车长，花几秒？速度好啊，所以这里加完跟这里乘完不是一样的，那不就是乘出来当方程式了？所以来加完等于乘完180，对，好，所以跟你讲12乘15常常出现，所以180减70，所以等于收工，会了吗？好，第5页。第10页，来，东西摆出来，2台车子就摆出来，是待会要去观察谁当山洞，谁当火车。好 ，A 跟 B。好了，来，谁当山洞？谁当山洞？没有办法判断哦。谁当火车？不能，从后面。谁当火车？你又在装无辜了，你别想了，你 A 哦，你一定有原因的，你不仔细看国字，你当然不懂。谁？你谁？好，我帮前面的报仇了。谁 ？V， 你们都不看题目的谁？谁？哎，你们前面的不看哦，我很公平哦，是吧 ？A 不是谁 ？V 不是谁 ？A、B 都可以。我刚刚不应该跟你讲的，我跟你讲不是的，很简单嘛。我问你，啊，你是这样子的时候，你当山洞我要变快，你当山洞我要变快，不是都一样？啊，所以2台都可以，懂不懂了？啊，所以你要谁当山洞都可以，啊，所以谁？我要 B 当山洞，因为它是数字啊，所以我要它当山洞，它变0，我才知道减15啊，啊，所以这里也减，啊，这里要加15，所以这里 S 加。好，再简单了，火车过山洞。好，速度放好，时间放好。再来嘞，还有什么东西没写？15秒。然后走山洞长加火车长，所以等于420。好，啊，所以呢，420怎么来？你知道吗？哎，可以山洞长加火车长，也可以时间乘以速度啦，会不会了？懂后？懂不懂？山洞长加这个是用量的啦，我用尺量出来啊，也可以用什么？用你慢慢去走出来嘛，会不会了？所以有2种啊，会不会？啊，所以乘出来15S 加15乘15，什么25
啊，再来解 S 你会了。这里所以 S 等于13，收工，找到了。好，把东西找齐就放好位置就好了。好了没了？好，再来换前面 K。来第二题，东西摆出来。你们这样速度才是正常哎，2天上一本，2天上一本，这样就快了。夹29余130，好，再来，好，从这边还是从那边？好，所以你们很喜欢找，所以你最喜欢看陈彦的屎就对了。陈彦问，谁当我的？哎，对他讲也没错啊，随便啊，随便没错啊。啊，最好是知道的，所以这里当3动，不动。这里怎么办？因为对，加29，好，好，再来，有火车有3动，要做什么事情？火车过3动嘛，所以走3动场加火车场。好，280是用尺量的，也可以用走出来，用走的，计算走的啊。所以呢，时间几秒？7秒，速度完了，乱讲怎么 ？S 加，好，组合方程式。乘上去相等嘛，乘上去相等，那就是方程式啊。所以7乘以时间乘以速度就是等于上面的距离，那不就方程式？7963724203280280。11收工。画完了，剩3题。不会，东西摆出来。不一样啊，不用找了。其实跟刚刚有点像。想不知道无所谓啊，刚刚也是一样啊。重点是你有没有再看清楚有几个问题啦？两个的话两种情况，哪2种情况你知道吗？那你把画面画出来，你把2台火车画出来，快车头对齐慢车尾，快车头对齐慢车尾，快车的头。
两台车是相向呢，我向着你，你向着我啊，我的头对齐你的尾巴呢。我的火车头对齐你的火车尾啦，我的头嘛，对齐你的尾巴嘛。好，那看图你跟我讲谁当山洞？好，写上去当山洞，所以速度变0。它呢？相向你不动，我要变，火车要变快啊，所以这里，我跟你讲，你不仔细点，加3减3差很多，会不会？为什么加3你回答我？相向嘛，你不动，我要动更快嘛。好，所以这里变8。好，再来，恭喜你，你会了。来，火车过山洞啊，走多少？走多少？看图啊。什么山洞场加火车场？看图啦，你已经当山洞了啦，所以他已经当山洞不会动了。那我问你，我要出来呢？我要走火车场啦，会不会了？所以这里是火车场啦，几秒？速度8秒分之。所以我跟你讲，做数学你要是没想画面，会很难做。就跟你们明道后面那10题都一样，题目都那么长，你光想就要想很久了哎。好，所以这里乘出来等于72，所以恭喜你，谁？火车嘛，就快车嘛，所以这里是好收工。另外一题，好，现在呢，快车尾对齐慢车头，画图给我看。快车尾对齐慢车头，先把快车画出来嘛。好，要找出它的尾巴嘛，因为它的尾巴要对齐人家的什么？对齐人家的头嘛。懂了吗？可是现在快车已经当火车，慢车已经当山洞了，所以怎么样过山洞？走多少？走多少过完山洞？对嘛，就山洞长嘛，会不会？好，来走山洞长，几秒？7秒。速度，你们到底在抄还是在想？速度，找个东西找那么慢，所以算完56，有没有找到了？收工。所以我才跟你讲，不想画面一定死得很惨哦。我先跟你讲，好了没？好了吼，好，上喽。再来下一题，重点待会写，先把题目先看完。第一题，东西摆出来，又是2台车次啊，东西摆出来啊，甲跟乙摆。画呗，画什么物件？好了才怪，东西那么少，你会才怪。再也不知道哈，2个速度都不知道，我怎么知道谁当山洞谁当火车？
完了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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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完了。对啊，所以甲追上乙，把那个追击那个追上的意思，两个字圈起来。好，甲火车追上乙火车，有没有？所以甲追乙，甲追乙呀，所以乙是被追的，所以当山洞，所以甲当火车。好了吗？确定好了？好，那有人当火车，有人当山洞了，那我请问你一件事情，就要什么事情了？有火车有山洞做什么事情？火车。有人当火车，有人当山洞，那要做什么事情呢？有火车有山洞做什么事情呢？火车过山洞嘛，所以就山洞厂加山洞厂加火车厂，所以240加160，所以等于400，几秒？有讲吧？几秒？20啊，所以速度，good，C 那都没讲话，偌济？很好除啊，20啊。好，所以这20是假的，还是乙的？这是甲原本，对不对？还是乙原本，对不对？你知道这20是哪里吗？这东西到底是什么？你知道吗？不是原本甲的，不是原本乙的哦，因为他们有当山洞当火车啊。你当山洞的时候，我要怎么样？加还是减？为什么减？因为他在追嘛，追是同方向嘛，你变慢的时候，你不动的时候，我就不用追得那么辛苦嘛。加还是减？为什么减？为什么相加？为什么减？它是同方向，那你不动的时候，我就不用动的那么辛苦，懂不懂？所以记起来这是什么？写上去，这是速度差，是减的。会了，好，再看下一个，再看下一题，花几秒？8秒，8秒做什么事情？相会到乡里圈起来，相会到乡里圈起来，相会到乡里，所以它是相向，相去等于相向。那我问你了我当山洞你嘞？你变快变慢？变快啊，你到底懂还是不懂啦？你相遇相离，那就是相向你不动，我是要变快，对不对？所以你变零的时候，你减多少，就是我要加多少嘛。所以这里用什么？写上去，速度和。几秒？走完多少？走完多少？8秒走完多少？对，也是400嘛。山东厂叫火车厂啊。你他妈弄你的头发，你动就加起沙龙哦。所以速度和多少？50。好，再来你不会了。那甲乙各多少？这是甲哦。
哦，这个比较快，哦50，这个20，所以这个比这个大，所以这个是追人家的，所以这是火车50，这是张三洞20。嗯，装傻。我想你去那个喜憨的面包店，你进去里面装傻。我跟你讲，我们普通人的智商开发、脑袋开发只有5%，喜安和的智商开发只有3%，所以你跟他只差2%而已。所以我才跟你讲，你再不努力一点，你再浪费那2%，好可惜。你有那个资源，那个福分，为什么不好好取嘞？来注意看了，因为它当3栋一定要变0，所以一定要减，对不对？那这边有可能会出现也减，也有可能出现加啦，懂还是不懂？所以记起来，加的时候是这么多，是50，那减的时候是多少？20，听得懂了？听得懂了？懂还是不懂？懂后所以注意看了。所以说，你本来有要减掉，你本来有要减掉，你多少就减多少，你多少就减多少，拿来这边就是要减要加，懂不懂？懂还是不懂啦？什么时候加，什么时候减？相向，同方向，相向，会后，那再来，你有没有学过和差？来写上去这个大，写上去这个大，这个小。因为我追你嘛，所以我的速度比你的速度大嘛，所以写上去大跟小。好所以再来这里写上去，同方向。要做什么事情？这要减掉。同方向是大减小了，看得懂看不懂？看得懂看不懂？那如果相向呢？你变0，我变快所以大加小。所以来大加小多少？报给我。50，大减小。好，看它上面，看上面了，很重要的地方来了，注意看了。来，我问你50，两个相加，两个相减20，两个相加50，两个相减20。那请问你了，这里有加，如果补给它，不就没加没减了？所以当你把50跟20结合的时候，你加的刚好就是它要扣的，就给它扣掉，最后就抵消，只剩下2个大的。所以大的很简单啊，大的就是把50加20，然后呢除以2，所以答案等于35。那小的呢？你们和差没学过50减20除以2，所以等于15。先写，那是4年级，只几个人有上而已，写上。也可以，可是我不要你这样子做，我宁愿把你每次用这个方法把它念熟。对因为我不可能下次人家只有问你小的，那你就直接不要去找大，就直接算小的，就相减除以2就好了。懂吼？2个方法都熟。这题你们一定不会，等一下，我把和差公式再讲一次，因为下个单元会用到，所以我要讲。开吧，和多少？和多少啦？相加多少？
相加就是把两段接在一起，两段接在一起，两段接在一起，一起量就是和50，会不会？所以记起来，和就是两段接一起，相加，和就是相加，所以接一起，看得懂看不懂？所以和就是大加小，和就是相加，和就是相加接一起，会不会？会不会？啊，那请问你，那注意看咯，来注意看咯。那我请问你一件事情了，那差大小两个相差，差多少？加20。那我请问你，我如果把20加上去，那你知道，如果小的也有这个20了，它变什么？这个是它输大的啊，小的输大的，输这么多，那你给它了，那小的就会变成大的了。所以我请问你，那50加20就是几个大的了？2个。所以和加差除以2就是大的。所以和加差，因为和就是有一个大一个小，和就是有大有小，那你又把小的输人家的补上去了，那它是不是也跟人家一样大了？懂不懂？所以和加差就是几个大的，就变2个大的。所以和加差除以2，大的就是和加差除以2，大的。对，那小的更简单，小的你只要从大的里面再把它什么，把它赢人家的拿掉不就好了？那不就要减？懂不懂了？所以和减差除以2，小的，大的，小的，大的，熟了吗？好懂吗？为什么和加差就变成2个大的？小的会变大的，那和减差呢？和里面有大有小啊，你减差的时候是从大的去减掉赢人家的，就会变成小的，会不会了？懂不懂啦？大的，小的，会了哈。好，这题讲完写上，来下一题自己来，东西摆出来。第二题跟这里完全一模一样。35跟15啊，不用管它时数，我们直接用秒数就好了，浪费时间小时数，把那个时数改成秒数就好了。好，不用管它了啦，就把我圈起来当答案就好了，不用再换算了，浪费时间。甲长32公尺，好，哪个大哪个小写上去哦。想也知道，连快慢都跟你讲，你还不知道谁快谁大谁小。好，再来画2个三角形。好，追上超过几秒？好，开始放数字。什么60秒？哪一个？追上超过要花60秒。好，再来呢？相遇了，头碰头了，再来离开了，几秒？12秒。好，都写完了，再来。不管你是追上超过，还是头碰头离开了。不管你是同方向还是相向啦，都是火车过山洞啦，所以都是走多少
都是走多少？对啦，60啊，写上去。好，再来呢？这两个位置都算出来了吗？这里，这里，啊，对，好，1秒分啊，好，这里嘞，5，好，你跟我讲这里是什么东西？速度什么？追上，然后超过去过环山洞了，对，速度差。好，所以这边是，对你当山洞我更快嘛，我变快嘛。好，所以大数怎么算？还不会哦，刚刚教过了。大数就加啦，小数就减啦，和加差除以2，小数就是和减差除以2，所以等于2，算来，会不会了？确定？没事，我要考完试才要讲。好，上完一本，